强风骤雨也让台中地区出现了数件的灾情，在北区有3层楼高的路树被风给吹倒，就压到停放在一旁的车辆，导致车顶变形；而在东区则是有一处的招牌不堪强劲风势，砸落扯断电线，也导致315户停电的状况发生。而至于在西屯区的星光3月百货，有部分的玻璃门被风吹到破裂，碎屑散落一地。所幸这几起事件都没有酿成人员伤亡。粗壮树干横躺在路中央，还压到车辆，造成车顶严重变形。小犬台风携带破坏性风雨。位在台中市北区崇德路一段，这棵大约3层楼高的巨大路树实在撑不住了，被风吹到倾倒，停在路旁的车辆惨被波及。你有感觉足衰哇？是讲好你加载？这天灾地变那个无什么衰唔衰啊？人无安那好你加载哦。人玩做嘛要面对啊。镜头再转到台中市东区的东光路，则传出一处招牌也不堪强劲风势，从高处砸落，还扯断电线，导致这个路段315户停电。一部轿车也被招牌压损，整条路漆黑一片，所幸没有人员伤亡。风势太强，然后那个招牌倒下来的时候，拉到2条电线修怕的，然后那火焰到3层楼那么高，中间爆炸。工作人员忙进忙出，确认地上没有残留的碎玻璃。位在西屯区的星光3月百货，部分玻璃门因不堪强风被吹到碎裂，碎屑散落一地。所幸当时是大门内侧玻璃碎裂，没造成人员受伤。小犬台风威力不容小觑，民众出门在外得多加留意。